天空俯瞰，这里是世界的尽头，平均海拔4500米以上，空气稀薄，极度寒冷，人迹罕至。但当你真正踏上这片秘境，就会发现，这里是生命的绿洲。1985年，我第一次来到可可西里。从那以后的35年间，我记录过一场场时光的春去冬来，见证过一段段生命的此消彼长。走过越多地方，看过越多风景，可可西里的美就越弥足珍贵。藏野驴、棕熊、藏原羚、野狼，200多种近100万只野生动物栖身于4.5万平方公里的可可西里，维持着这里独特而丰富的生物多样性。他们身后是一支由39人组成的巡山队，在人均巡逻面积高达1000平方公里的秘境，巡山队员们用汗水和热血捍卫生命，用影像和科技守护自然。如今，可可西里已有10年没有响起过偷猎的枪声。每年，藏羚羊会前往卓乃湖繁育后代，用新鲜的生命维系着可可西里脆弱的生态平衡。每天，巡山队员们会再次踏上征程，用磨损的车轮和皲裂的双手，继续守护这片无人定居的生命乐园。而每次重返可可西里的我，会继续默默守望这世界的尽头，用影像感知因你而丰富的秘境三江源。